3月18日，港股三大指數全天強勢，恒生指數漲2.46%，恒生科技指數漲3.96%，國企指數漲2.79%。經過短期調整後，恒生指數今天開盤跳空高開，又來到新高位置，向上動能充足。盤面上，科網股全線上漲，百度集團漲超12%，阿里巴巴、京東集團漲超5%，快手不離不離漲超4%，小米集團、騰訊控股漲超3%。生物醫藥全線強勢，藥明康德漲超10%。藥明康德2024年業績電話會上，對於美生物安全法案可能的後續事態，公司高管回覆稱，在美國新一屆國會裏，尚沒有聽到有任何關於這個法案相關的提議。汽車股普漲，蔚來漲超8%。消息面上，寧德時代正推進對蔚來能源不超過25億元人民幣戰略投資，雙方將致力於打造全球規模最大、技術最領先的乘用車換電服務網絡。